今天是热，看晒得刚海家，有个朋友要了的，我再给他选去。这个大大垮垮的，要给他选干净。再待会干了哈。把这个竹叶子干一下就是。今天是天也好嘛。然后白壳子也跟他选的。小胖，我们今天是在干海椒拍一份白不行哈。哦，那都有哦，好大口的嘛。还用得起。嗯。那啥子做好烦了，那些东西根本吃不完。今天整个酱打骨来去，那东西骨头，这那么多啊？那多啊，洗不完，看着烦一天，哪还能够？哎呦，看见那个弄嘛，碗这个。要得那落一天来办生活。弄起来看一下。哎呦！简简单单。弄起来焯水。水焯好了，捞起来。半人头给奶奶熬汤。炒多了，干海椒姜，这个酱，汆水，生抽老抽一起抽。盖起，焖它个7-9分钟，还是炒个熏菜的稀哦。天天起那些洗起还是有点腻，有点闷人。闷哪样嘛闷？我天天吃都不觉得闷呢。要装那个水呢，都要保存得好些。那它不得皮。哇，香味儿出来了，太爽了。今天的骨头都安逸哦。要蒸噻。开饭喽！来，看你酱多好安逸。只要那个汤起来就可以了，这汤好鲜了。来点那个椰子汤。那个是清炖的。把那肉撕下来嘛。给你整喽。太干。好大口子。酱香大锅，晓得不？味道8分。我不要搞搞。饭菜没嘎嘎。好油哎。来了嘛？嘎嘎。没得嘎嘎。啥子咸菜？啥子家庭嘛，一天都吃嘎嘎。哪能够得嘎嘎去啊？行不行嘛？不去就端起那个端来，行不行？你也不去嘛？
当然高。那个味道不摆了，说实话，入到味的。太好吃了，啃了一坨又一坨。我都整到酸坨了。